以后想干嘛？想继承你爸，和你妈以后干些什么？更多是想当歌星。喜欢唱歌。还有什么业余爱好或者上什么班儿？游泳、钢琴、街舞。声乐。街舞没上，街舞。街舞。街舞没有上，是他自己琢磨出来的。今天既然来一趟，是吧？这个是你自己选择一下，是给我们唱歌还是来个街舞？Hope you enjoyed the video. Don't forget to like, subscribe, comment. Put your hands in the air.